Hello， 大家好，欢迎回到星期日拯救计划，我是二日。我猜想 Traveler's Factory 提恩的中目黑本店应该很多人都已经去朝圣过了吧，不知道大家第一次去的时候都忍不住拿了一些什么东西呢？带大家来看看我的吧。不得不说，光是连这个纸袋都能端详很久呢。刚刚那个不同的字体有没有？首先呢，看到这个大大的二分之一，它是 TN 好像特别出给一个，你看它写 a short trip， 就是给你一个很短的旅行啦，所以里面的内页呢都给你减半哦，你这样子比较轻，可能也比较适合大家带出门，然后也不会觉得压力那么大。不知道大家平常在写 TN 的正常版的内页的时候，会不会有一点点觉得好像怎么写都写不完呢、啊？我有时候会有一点点这个感觉，所以我看到它出了这二分之一，里面还是牛皮的，我就觉得哇，这是我的东西耶。那刚好我下个星期要去兰屿五天四夜，觉得配上这二分之一本应该恰到好处。好了，那慢慢开箱系列呢，通常都是我拿到一个东西，开箱一个东西，就来把它贴在手账上面，拿什么贴什么，大概是这种感觉吧。那也拿了一些是在 TN 买东西的时候收集到的收据啊，还有一些店名片，这个当时被用来封口的这个封口贴，当然也是好好的，必须把它给撕下来，对吧？这个拾荒系统呢，就是各种的启动啊。不得不老实跟大家说，我目前人生的心愿呢，就是下星期我兰屿的飞机不要不飞，就是那个什么季风啊什么的，大家懂的。因为要是不飞的话，我就必须得坐船了，而那个船我不确定我有没有办法活着，大家，因为我真的太容易晕了。好，那再来还有这个名片的部分，大家其实有时候很多名片呢、啊，它其实是两张纸对表贴起来的，为了让它比较厚。那如果大家可能想把它贴在手账里面，不想它这么厚，比如说想贴在两页的中间之类的话，就可以像我这样子残酷的呢，把它一分为二，让它骨肉分离，你就可以 get 一个比较薄的、很方便贴的纸了。再来的这两样东西，真的必须要跟大家说是很出乎我的意料之外的。因为我原本在去 TN 本店之前呢，是觉得我应该不会买太多东西，因为内页我也觉得我蛮够的，然后那个皮革我觉得我有那一本我也很珍惜了。但其实一去才发现里面有超级多纸的，那这个就是我的主打歌了，大家知道吗？所以就是有超级多复古的小票券，然后像这样子的小卡，还有大家要看到的贴纸包。那泛美航空呢，其实跟我人生没有什么关系，但是为什么我特别喜欢呢？就是因为我有人生很喜欢的一个电影，它叫做《神鬼交锋》，英文的名字是Catch me if you can， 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这是里奥纳多后面很长不小心接成皮卡丘，不知道大家看不看过这个影片呢？所以就是我自从听过人家接一个皮卡丘之后，我就也回不去了。对，这个里奥纳多跟汤姆汉克斯一起演的一部，我从小呢看到，就是每一次看到 HBO 有播的话，我就一定会停下来看。然后最近 Netflix 是不是也有，上面也有了，我又重看了一次，我就觉得他们两个对手戏太精彩了，然后剧情呢，就是真的有那么一点超乎想象。在剧里面，里奥纳多他就是要假扮成一个泛美航空的机师，所以他就用到了刚刚其中有一张贴纸，不是有一个飞机模型后面有一个泛美航空原型那个贴纸嘛，他就用了这个，然后真的当成假扮成了机师，很有趣。在我把贴纸全部拿起来之后，我才发现，天哪！皮卡丘 is you， 就想不到最下面还藏着里奥纳多呢。哎，我乱讲，大家，他就是一个藏着一个机师吼。总之，从这个贴纸包，我想大家应该就可以感受到，就是体验这东西真的就是没话说啊。所以给大家看，我又开始跳恰恰了，对不对？又不知道该如何选择了。后来还是决定，那就选这个小蓝吧。再来就是愉快的贴贴贴贴贴的时间。那其实 TN 的这个比较有点复古素材的这个风格呢，比较不是我平常会使用的风格，又很老实的说的哈。所以呢，我虽然不是很会这个复古风，大家都很喜欢的这个风，但也完全不妨碍我们喜欢，对吧？记得大家大胆了，我这个 move。我直接画了一本 TN， 而且我边画的时候还想说，哎，挺简单吼，你还不能说我不传神，对吧？就画出来还挺像一回事。结果大家又来了，
我就膨胀了哈，结果膨胀之后画的这个东西，我就不好意思跟你们说它是一台飞机了，那就不说了吧。好，再来是刚刚有跟大家说，贴里面真的卖了超级多纸的，你无法想象的那么多，所以呢，买了一张这个小菊，一台它应该是船吧。再来这个。太好看了，我后来查才发现，大家这是提案之前特别帮日本的北斗星，它是一台火车，那它现在停驶了，它已经退役，人生退休了，就是安养天年了它。那这个北斗星呢，本人就是一台蓝色的火车，而且上面真的有一个流星的标志，这是什么？就是人生我所有的取向在一个东西上面出现，大家。好可惜，它是从东京可以一直坐到北海道吧，而且是上面可以睡觉的那一种，啊，大家太想体验了吧？好可惜哦，它2015年的时候吧已经停驶了，但也好在我是后来回来我才查了，我要是以我现在这个知情度的指数的话，感觉我会在现场买更多东西，因为大家知道天还帮他出了，比如说像是胶带啊，然后还有什么帆布袋啊一些东西，你们知道哇。想想也是万幸哈，好像就有点躲掉了。回来觉得天哪，那个列车太棒了。好，再来啊，大家防油纸袋 again and again， 就当你想说哇，这次买不到防油纸袋了吧？我就是可以再买到呢。我觉得这个，我甚至不知道它是什么东西，就我不知道那个人手上夹着的那是花生米吗？还是一个我不知道一块东西，我也可以买。好的，大家，接下来这件事情呢，就是有没有一个东西你已经看过它成千上万遍了，但你从来没有想过，直到你踏进去人家的本店，就是现在这个情况。就是这个黄铜的金属夹，我确实是看了大家各种的使用，然后呢也看了，感觉应该是所有买 TN 本子的人一定会给他，就是官方 CP， 大家知道，就你有个 TN 本子，你就好像 Have to 一定要也有一个这个金属夹的样子，我从来都没这么觉得，但就我就去到本店了，你大家懂的，我就一看到就觉得哎，这个官方 CP 蛮合理的吼，然后再来我选的是飞机的这个 Catch me if you can 的这个感觉，然后那我手上哇，这个已经我不知道买多久了吼，老 Coco 等级的这个黄铜的金属的尺，你们看它这个积年累月岁月累积下的智慧感啊，有没有，就有点黑黑的，但我就觉得很棒哎，这是我的东西的那种感觉。再来这样东西，大家非常了不得哎！你们且听我缓缓说来。你们看，这是首先他一手掌握，它很小，再来它的说明书是黄色，选得好。然后你们看这个说明书，你可以知道说，哦，它有两种用法。你要嘛可以直接在这个本子上面记录，要嘛你可以把它撕下来贴在你自己的手账本或者 TN 上面，很周到。再来，你看它附了一个让你觉得不知所以然来的一个拍贴框的感觉，我们可以打开来，然后你会发现哦，里面的纸没有给你在那边马虎，是美术纸，然后厚厚的，非常有厚度，摸起来舒适，手指头呢感觉到了颗粒感，再来它的用法就是这么用的呢，大家，你看你把那个框给这样一对照上来之后，接着你再把这个框给拿掉之后，你人生就 get 了一个纸上拍立得，大家，虽然你可以说你自己也能画，就是这一些这个，说真的，长方形谁画不出来，对吧？但就是他给你一个那个东西，那个尺规之后，你就能每一张都一样的方位。我觉得这件事情很酷。然后我就发现我手上刚好有一张尺寸大小差不多的照片，还真的不是为了这个特别硬的，是他本来我那时候印的时候他就这个大小。那就是一样，同一天在中目黑的时候，我有去了一间那边一样蛮有名的小咖啡店，那因为我本身呢其实并不太喝咖啡，所以如果去到咖啡厅大部分点的都会是巧克力啊牛奶，我去星巴克的话就会点巧克力可可碎片，然后不要碎片。是不是太详细了？然后刚好看到吧，把那个拍立得这样撕下来就会获得那个啾啾啾啾，就是搭着那就那个小鱼，我很喜欢的那个线圈本的那个小圆圈，在这里给大家看，哇，这真的是
印章的自助餐啊，这世界上有比这里更幸福的地方吗？我应该是每一个印章都收集都盖了吧，我也不确定有没有漏网之鱼，只能说我努力了。因为现场呢真的是没人拦你啊，然后也没人能拦得住你。我现在在剪的这一个，看起来看外表我觉得还蛮像中目黑本店的这个店章的，所以觉得它特别有意义。那时候一盖到就觉得哇，这个是一定要贴到本子里面来的。果然美梦成真啊，所谓发文必须要附图对吧，所以呢必须要贴上一张我已经盖印章忙到没有脸的照片了。然后这个小拍立得贴上来，你们会觉得它那个大小就大家懂得不会 too big， 然后那个大小呢就是这样刚刚好啊。好的，再来最后来说几个意外吧。首先意外一，大家看一下我竟然在 TN 的本店呢买到了妈妈的伴手礼。我想只要名为妈妈或是欧巴桑好了，应该就没有人会不喜欢真皮吧。但如果你买一个全真皮的皮包或是包包，通常身为一个什么都有的妈妈宣言的人呢，我要是买一个这样全真皮的，我娘就会说哎，不要花这么多钱啊，我身上不值得你花这么多钱。所以呢大家，我觉得我现在手上的这个包它就恰到好处的在有一点贵又不至于太贵的这个小中间。因为肉眼可见的它上面就是一个牛皮的小真皮嘛，然后下面呢给你配一个水洗的厚棒的帆布，我觉得这两个搭起来我在摸的时候，然后还有我开那个拉链啊，都让我觉得这个伴手礼妈妈应该是没有话说。紧接着第二个意外也闯进来了，这个是我不太确定会送人或是我自留，但我本身你们看这个黑色的小牛皮，然后上面呢拼的这个纽扣呢是有点黄铜颜色的这种纽扣嘛，总而言之我觉得比那种银色的或是其他颜色的好看很多。然后再来是这个，它就是有可以侧背的或是肩背的一个这叫什么袋，就是一个袋子。然后那它后面呢有一个大口袋，我还蛮喜欢这个黑色的水洗帆布的感觉。然后可是就是它里面并没有任何的夹层，对，就是像这种就不太适合送给妈妈，因为我娘呢是包包里面的每一个夹层都要分工明确，就是这个就是放伞，这个洞就是放水壶等等的，所以我可以想象这个绝对不是我娘的取向啊。这个袋子我觉得它有一个很棒的事情，就是它酷，但是不至于到拽，大家懂吧？这个一线之隔而已。所以呢，那时候一看到我就拿了。好的，再来喜获意外三，为何这么说呢？因为你们看这个小吊牌，我把它直接这样贴上来之后，完美的恰好的可以遮住我刚刚那个不是飞机的鸡，你们说是不是呢？而且它头上的这个小绳子你千万不要把它直接剪齐，你给它留一点这个爆炸头在外面，看起来就像一个小鞭炮还是什么的，感觉就特别的有那种过年合家团圆的感觉，我自己是这么认为的。好，再来，哇，一样这个不知人生天高地厚了，就又把这个包包呢好好的把我娘的伴手礼呢好好的给画了进来。再来你们瞧瞧这个皮卡丘，我一直好想把它贴上来啊，但奈何无奈它的体积有点过于庞大，怎么贴都有点怪。后来我就想，那不然我努力一下帮它瘦瘦身吧，剪剪纸。所以呢就在我这样稍微有点努力的 PS 一下，把它这样塑塑形之后，发现哎，它刚刚好的呢塞进这个洞里，做得很好。然后包含他说的这一句伟大的话，我也必须呢要把它贴上来。就在贴的时候剪的时候，大家不小心最后一行字呢，这个应该是 New World 吧，对不对？这个字呢我不小心那手一抖把它剪得太小了，就是有点削头了，大家知道吗？然后我就赶快的再拿一个比较大的纸贴上来，之后怎么搞的就好像是我事先呢早有布局啊，就是我早有想说要这样子两个细长的一个宽宽的，这样看看起来更有层次，对不对？那这个我费尽千辛万苦好好把它带回来的封口贴呢，这个势必得卡到一个位置把它硬贴进去，对不对？于是乎就这样子完成了慢慢开箱写手账的 TN 版最新的一个小集。那也不得不跟大家说，想说这个写 TN 手账应该是可以把它贴的我很复古，然后感觉很有质感，不知道为什么又被我搞成就是有点荒唐了齁。好，那甚至在这页的额头的部分呢，我特别留了一个巧思啊，你们有没有看这里空了一个小洞呢？我就是想
着要把这个官方 CP 的金属夹呢给随时这样贴上来，这样他们才完整了他们的灵魂。 OK， 那么慢慢开箱携手账最新的一集，不知道大家慢慢的还喜欢吗？非常欢迎大家在底下留言告诉我。那也蛮希望今天这个慌慌堂堂的影片大家有看得开开心心的，我们就下一支影片再见哦，大家拜拜。